天呐，关于你现在还在啊？我一直都在啊，怎么了吗？那里？他知道什么意思？能听清我的话吗？现在每天我都在扮演一个小丑，现在每天的我的嘴巴一直练着，那么我的嘴巴一直要这么快吗？现在你能听出我现在所以说的话吗？现在因为你在我的声音变得特别了，我会换个 beat。观音，观音，你现在还在啊，在啊，在可以拜托你不用变声器吗？我在啊，你一直说我到底在不在，干嘛？Hello，每一天都会拿着麦克，不断的 freestyle 的时候，他们总说我的声音好像在发春，但是没有关系，现在可以请你去吃伟哥，他们总说伟哥真的非常强大，所以他们知道什么叫做伟哥，什么叫。无论有多痛苦，我也不会屈服；无论有多痛苦，我也不会认输；无论有多痛苦，生命还在延续。无论有多痛苦，心跳还能停止；无论有多痛苦，只要还能呼吸；无论有多痛苦，我也不会放弃。精神的力支撑下我一蹶不振，只能借酒精来麻痹我自己，但是不能改变的事实。我羡慕你啊。Hello，我是台湾的李冠毅，很久没有出歌了，这首歌，但是随便乱做，随便乱唱的，但是心态跟精神已经做足了，拜拜。梦想未来。的信息现在就要降临，让你们看到什么才是我自己。我的实力你们全都听不清，王者归来的号召让你们相信，王者归来的信息现在就要降临，让你们相信我会创造奇迹。到底该怎么说，到底该怎么玩，让你们看到什么是王者的自己。这是一场新的战役，全场都给我战力。关于我，关于你，关于枭雄，关于 B， 你的所有的弱点是被他谋杀的利器。抛弃情，抛弃爱，抛弃他的作案手法和证据。他会把你的名字刻在你家祖坟的土地，等着盗墓是这谁死都来欢迎，地上血流成河。李冠毅，我好像很接吻，我好想接吻，不知道你的舌吻厉不厉害，不知道你的舌功是不是很厉害，你的传说功是不是很厉害哦。Thank you.
光你，我好想很接吻，我好想接吻，不知道你的舌吻厉不厉害，不知道你的舌功是不是很厉害，你的传声筒是不是很厉害哦。Shit!